好，欢迎来到八卦娱乐圈。随祝周深出道十周年的庆祝活动拉开帷幕，贵阳地铁二号线特别推出了深爱好周深主题专列，为粉丝们提供了一场独特的打卡体验。这列满载爱意的专列共分六个车厢，四个主题，每一节车厢都展示了粉丝们对周深深深的爱。一车厢一路生花，一路生花车厢满载祝粉丝们的祝福，铺满了碎槟榔玫瑰，象征祝周深出道十周年的美好祝愿。车厢内展示了周深在各大主流舞台上的经典瞬间以及他的出圈歌曲，车头特别设计了置景区，供生迷们合影留念，成为打卡的绝佳地点。二三车厢2024周深 9.29 岁的十周年巡回演唱会主题，这两节车厢回顾了2024年周深 9.29 岁的十周年巡回演唱会的精彩瞬间。车厢内的天空映照出演唱会上周深让人难忘的语录，地面则展示了演唱会的经典曲目，仿佛让人再次置身于那场音乐盛宴中，重温感动与激情。四五车厢新专反身代词主题，四五车厢以周深的新专辑反身代词为主题，全面介绍了二专的所有歌曲，地面上展示了专辑的歌曲及经典歌词，让乘客们在旅途中感受到音乐的魅力。这两节车厢内容相同，但每一处细节都充满了对周深音乐的深情。六车厢独爱深生迷主题，六车厢则是生迷们的专属空间，车顶布满了粉丝的祝福，地面则展示了周深在微博上的经典回复，关闭客服大门，车尾的生迷许愿墙上，粉丝们把对周深的爱幻化成奇迹，纷纷再次大声喊出我爱周深，车窗上也是来自生迷的祝福，整节车厢充满了温馨和感动。此外，六车厢的文案大部分来自微博征集投稿，有了粉丝们的共同努力，才完成了这辆梦中请帖。车厢内还有更多惊喜等待住粉丝们去发现，成为贵阳地铁二号线最具魅力的打卡点。深爱好周深主题专列不仅是对周深出道十周年的庆祝，更是粉丝们对他深情厚谊的表达。通过这次特别的活动，生迷们再次展现了对周深的支持与热爱，相信每一个踏上这辆专列的乘客都能感受到那份浓浓的爱意，与周深一起回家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点赞留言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